欢迎各位又全面进场。话说特区政府将会在9月1号推行所谓的全民检测计划，并且是已经委托了3家有大陆背景的检测公司去做化验的工作。其中一间就叫做华大基因，这间公司就被瑞典当局踢爆，原来他们的试剂在瑞典是检测出3700例的假阳性。当然问题就非常严重了。在讲下去之前，首先就要呼吁各位益友记得免费订阅我们的频道，多谢大家的支持。根据路透社等多家的外媒报道所讲，就说瑞典公共卫生署就公布了，有一批在大陆生产来自华大基因的核酸检验试剂是有缺陷，导致就检测出有3700例的假阳性个案。原来瑞典当局在今年3月至8月就分发了这一批的试剂给民众在家去使用，但是这批试剂就没有办法区分得到极少量的病毒和阴性的结果。不过当局就没有透露到瑞典全国究竟是用了多少个华大基因提供的试剂，所以其实就是计不出到底这一批试剂的假阳性率是有多高的。台湾的卫生福利局长陈时中就讲得很清楚了，他说为什么台湾不去推行全民检测这个计划呢？正正就是因为这些试剂会出现假阳性的情况，这样就会导致到有一班的市民本来就是没事没干没病没痛的，若然他是检测出假阳性的话，就要被迫同一班真正确诊的人混杂在一起，咁只会咧导致呢一班本身正常嘅人咧系增加咗受感染嘅风险嘅啫。此外若然假阳性率系够高嘅时候，亦都系会拖冧埋台湾嗰个医疗系统噶。若然一个市民佢系被检测出阳性嘅时候，你首先就唔会知道佢究竟系真阳性抑或系假阳性噶。喺咁嘅情况底下，这个市民就要一定安排去一个隔离设施，甚至乎系安排佢入院再做检测噶。若然不是的话，就有机会感染了他同住的家人的嘛。好啦，咁若然个假阳性率够高，哇，咁呢批人咪好庞大咯个数字。故此陈时中就判断啦，与其喺台湾搞什么全民检测计划，不如喺疫情回落嘅阶段做好防疫措施仲好啦。咁实情台湾呢一个嘅经验，香港一样可以借镜嘅啫。只不过林鄭不知道是包拗頸啊，定是他的長官意志非常強烈啊，定因為是有其他的政治原因又好，什麼都好啦。反正特區政府就是要一意孤行推行這個的全民檢測計劃，當然就是自愿的，市民有權選擇去抑或不去。但是呢，你搞得這個所謂的全民檢測計劃，其實為什麼又不可以恢復回那個選舉呢？是不是啊？当初特区政府说，喂，在疫情爆发的时候举办选举呢，就会导致到投票的市民增加了个感染风险。但是喂，很多人都走出来质疑了，无论是医生又好专家又好，喂，排队就不会说感染风险增加了很多的，是不是？只要你排队的时候不是在捽眼捽鼻乱地摸身摸势，那到底会增加了什么风险呢？投票的时候最多都是摸下个印仔，摸下张选票，只要摸完之后清洁好双手才掂其他地方的，照计没什么问题的，这样。但是特区政府就说要延期一年举行啦。好啦，现在你又说搞这个什么全民检测，全民检测是不是要排队啊？难道市民排队去做检测的时候，感染风险就是极低的，但是市民去投票感染风险就高一点的，是不是这样呢？讲不讲得通呢？这些这样的逻辑是。还有你特区政府呢就放了风声出来了，就说书展呢将会在12月份的时候复办。既然书展隔几个月都可以搞得到了，为什么选举是搞不到呢？为什么个选举不复办呢？为什么还要搞一年什么的下临立会出来呢？你特区政府不如将个选举权交还给市民好过啦，搞什么全民检测啫。还有你这班建制派又好蓝丝又好，不要见到人家纽西兰押后选举就自鸣得意啦，就在这里说纽西兰又得，为什么香港不得啊？这黄丝啊双重标准，双什么重标准啊？根本完全是不能够同日而语啊嘛。纽西兰首先来到讲，人家是一个民主国家来的，人家押后选举是无论执政党也好在野党也好，全部人都同意要押后的，
因應呢個疫情嘅關係。第二樣嘢，喂，人哋押後選舉之餘啊，係有其他嘅配套措施噶，包括就係咧要嚴令所有人困喺屋企嗰度，係 lock down 嘅所謂，即係要將成個市鎮係封鎖咗佢嘅，除咗必要嗰啲出行之外，完全咧就唔好出街啊。而且人家政府對於當地居民啊係有補貼噶，你特區政府有冇啊？有咪派咗一次10,000蚊咁大把咯，其他嗰啲係益僱主嘅啫嘛，唔係益僱員噶嘛，有屁用咩？係咪先啊？嚇！由一月開始啊，你特區政府有冇叫過啲市民完全唔好翻工，然之後每日俾補貼佢啊？冇啊嘛，係咪啊？最巴閉係咩啊？咪就係叫啲公務員在家工作咯，然之後咧就以一個冇約束力嘅呼籲，就叫啲私人機構嚇跟隨政府呢一個嘅措施咯。啊！但系你嗰班咁嘅食塞米嘅废官庸官，究竟有冇谂过啊？有好多嘅工种系冇办法在家工作噶嘛？当然系冇谂到啦。如果有谂得到啊，喂，当日你就唔会推嗰个所谓全日禁堂食嘅措施啦，阴公系咪啊？你根本冇考虑到嗰啲基层嘅大众啊嘛。比如话嗰啲啊建造业嘅工友啊，或者系饮食业嘅从业员啦、啊，三行工人啊等等，喂。呢啲工種點樣在家工作啊？你不切實際啊嘛嚇、啊，所以咧，你話人哋嗰度嚟押後選舉，冇嘢好講。人哋押後選舉係人哋有配套措施啊嘛。你特區政府必有啫，日日叫人翻工，有冇俾錢人哋唔使翻工啊？冇啊嘛。所以你嗰班咪建制派又好，藍絲又好，喂，唔好見到人哋紐西蘭押後選舉啊，好似好得戚咁啦。啊，撒謊嘅成班友都唔知個醜字點寫嘅，真係照下塊鏡先啦去。好啦，跟住咧就再讲下香港警察头先咧就开咗个记者会，提到话今朝早啊就住旧年嘅721事件拘捕咗13人，咁啊包括咧系民主党嘅立法会议员林卓廷啊，咁但系咧呢一个新界北总区刑事总部高级警司陈天柱咧，哇佢所讲嗰啲言论啊，哇真系认真咧，令人听到咧眼都突埋啊！嗱，佢首先就反驳啊。话721事件咧，啊，成个社会咧就充斥住一啲片面、扭曲、误导同埋虚假嘅信息，而嗰啲现场直播咧就睇唔到事实嘅全面，啊，而当日传媒记者嘅镜头咧，净系影到啲单边行为，喂，呢啲嘢就讲嚟都嘥气啦，系咪啊？喂，唔通整个元朗西铁站里边一个红梅蓝梅都冇啊，一个蓝丝都冇啊？哦，成个媒体咧就俾嗰啲黄丝掌控晒，成个媒体咧就系倾侧向黄营嗰边。讲出嚟都冇人信啦，系咪啊？你点样判定得到当其时喺元朗西铁站里面，无论喺车厢又好、月台又好、车站大堂又好，全部都系黄丝嚟嘅咧？吓，一个蓝丝都冇啊！一个蓝丝都唔够胆拎个相机出嚟影相啊！唔够胆影嗰啲镜头啊！如果咁样你都认为系片面、扭曲、误导、虚假嘅，咁所有嗰啲现场直播都系影唔晒噶啦。嗱，最简单一样嘢。喂，你元朗西铁站好多个闭路电视噶嘛，高清噶嘛，有录影噶嘛，拎出嚟俾市民笑下啦，系咪啊？你嗰个画面咪最清晰咯，你攞你嗰啲片段出嚟俾我哋睇下咪得咯。你话人哋嗰啲片面嘛，人哋一定片面噶，360镜头都影唔晒啦，个车站范围咁大系咪啊？你闭路电视影得晒嘛，90几个镜头攞出嚟俾人睇下啦，系咪啊？啊，唔使讲嘢噶，你嗰个最全面啊，你睇到全面嘅资讯嘛，你话。啊、最好笑咧，佢就话喎，啊，当晚咧，其实啊，双方咧都系势均力敌，旗鼓相当噶，啊，咁啊，如果拘捕任何一边咧，都会令到事情恶化喎。哇，呢啲系乜嘢嘅说法嚟噶？你话双方系势均力敌，旗鼓相当，点样势均力敌法啊？你有冇闭路电视拎出嚟睇下？喂，我哋市民所睇到嘅画面，全部都系白衫人追打黑衫人，啊，如果你揾到喂有黑衫人追打白衫人嘅，喂，你拎出嚟啦。是不是有闭路电视影到呢？是不是有几百个穿着黑衫的人立晒架撑去追打那些白衫人呢？有定是没有、啊、那怎样？如果没有的怎样势均力敌法？你讲出来听下啦。还是你讲人数上边是大家差不多人数呢？喂，如果只是讲人数没用的、哦、白衫人是立晒架撑去追打嘛，大佬。那你黑衫人挨打的嘛。大家睇到个画面好清楚㗎嘛，係咪先啊？你睇下刘俊光都俾人打爆光喎，点样势均力敌法啊？请问系啊？仲有啊，佢话拉任何一边都会令到事情恶化。哦，咁啊可以点啊？咁你嗰两个差佬嚟到就所以走咗去啦，係咪啊？吓，
定係點啊？你呢句説話係想解釋啲乜嘢啊？佢話拘捕任何一邊都會令到事情惡化。咁呢個世界唔需要有你香港警察啦，唔需要有你呢班所謂執法人員啦，你都唔執法嘅。哦，原來呢執法就會令到事情惡化，所以你任佢打啦。喂，我想請問，假設唔係元朗站呢啲情況，比如話有兩班黑幫喺度廝殺嘅時候，你係咪任佢打咧？喂，你拉任何一邊都會令到事情惡化嘅喎。你咪任佢劈完之後，你先之後拉人咧，定係點咧？咁使乜要你存在啊？喂，要你存在就係要維護嗰個社會秩序，維護個治安啊嘛。咁唔通你而家眼白白睇住嗰啲白衫人追打黑衫人就為之正確啊？啊，仲有啊，啊佢話警方用咗18分鐘就到達現場啦，而唔係39分鐘。你個18分鐘係點樣計出嚟啊？39分鐘係已經講咗成年有多噶咯喎，而家突然間出嚟又修正翻個説法。點樣計啊？十八分鐘，十八分鐘係咪講緊嗰兩條啊做逃兵嘅差佬啊？係咪運路行嗰個差佬啊？係咪講緊嗰兩條差佬啊？你講邊個啊？十八分鐘係一直都講嘅係39分鐘，你自己差佬都話39分鐘，而家又話18分鐘，係咪想篡改歷史啊？嗱，仲有啊，佢又提到話今次咧唔係所謂嘅無差別襲擊，而係雙方聚集令到對峙升級引發嘅嚴重衝突喎。喂，點樣對峙升級啊？雙方係。是不是有黑衫人走去立住架撑追打白衫人啊？如果是的，攞啲片段出嚟睇下啦，俾啲市民有冇证据啊？啊，唔系无差别袭击，喂，嗰啲白衫人走到去嗰个月台，走到去车厢又藤条 fit 又呢样嗰样，嗰啲都唔系无差别啊？佢知道自己喐紧边个咩？佢净系见到人哋着住黑衫就喐啦嘛，系咪啊？由个车站大堂一路咧就系追到上去月台，再追埋入车厢，唔系无差别系咩啊？有咩差别啊？是不是穿着黑衫就動啊？這些不是叫無差別，我不知道你怎樣理解了、啊、不如他再出來澄清多一次了、啊、最後他講到說警黑勾結是子虛烏有的、啊、事實上警方和黑社會是勢不兩立、啊啊、你這些你下去找陶士區說啦，這個前公安部長他說黑社會也有愛國的嘛，你下去推翻他這個說法。好啊，這一節講到這裡先，多謝大家收聽，拜拜。